西汉的时候，丞相杨敞是著名历史学家司马迁的女婿，他的儿子杨运自幼聪颖好学，而且交友很广泛。后来杨运踏上仕途，起初被封为郎官、骑郎，常常在宫中处理事务。由于他办事一丝不苟，因而得到皇上的赞赏，被加封为左曹，负责处理百官尚书。公元前66年，大司马霍宇、灌阳侯霍云、乐平侯霍山等人由于失去汉宣帝对他们的信任，意图谋反。杨运识破了他们的阴谋，并通过侍中金安上报皇帝。霍氏的叛乱被扼杀在摇篮里，杨运也因此被封为平通侯。当时在宫中做事的郎官很多，有些人比较富裕，为了谋取好差事，经常贿赂主管的官员，结果导致内廷舞弊成风。杨运知道后大为不满，进行了整治，有才能的就向上推荐，没才能的再有钱也一律免退。而他自己却非常廉洁，不收不义之财，连父母的遗产也分给了同族的兄弟。但是杨运自恃才高八斗，不把别人放在眼里，说话毫不避讳，又喜欢揭发别人的隐私，因而得罪了不少人。一次高昌后董仲的车马受惊冲入北掖门，杨运知道后就说，以前曾有车冲到殿前，结果把门撞断了，马也死了，而不久以后昭帝就去世了，如今又发生这种事，该不会是历史要重演了吧。又有一次，杨运听说匈奴单于暴虐无道，被手下所逼，只好自杀，就对人说，昏君无道，必然灭亡，当初的秦朝如果能任人唯贤，到现在肯定还繁荣昌盛。古今的事情其实是一丘之貉呀，在当时的封建社会中，这种话是不能说的，幸亏无人揭发，杨运才平安无事。公元前55年，宣帝的亲信长乐突然被传讯，怀疑是杨运告发的，就把杨运以前说过的范进的话告诉宣帝。宣帝闻听不由龙颜大怒，但考虑到杨运以前的功绩，不忍加诛，只把他削官为民。杨运罢官回家后，认为自己的言行并没有错，于是他广置田地，交了许多宾客，借以消磨时日。有人孙惠宗劝他应该闭门思过，否则将会招来祸患。杨运满肚子的怨气正没有地方发泄，听了孙惠宗的话，当即写了一封信给孙惠宗，信中流露出对朝廷的极度不满。不久有人向朝廷告发，并查出了这封信。宣帝非常恼火，下令把杨运处死了。后来人们就用一丘之貉这个成语来比喻同属一路货色。